由苗疆填詞監製，2025河馬入獄前傳精選紀念專輯現已推出，收錄精選歌曲包括《騙子心聲》。無心當老千，行業好普遍，東張上畫寫序言，行事手段多不斷，重分給揭穿，談論少不免，黑料爆事出突然，潛伏多少近或遠。好嘢梗係要留返俾自己嘅，要溝眼前人。金撈一隻，金額一對，落本到極同錯去實行，水於敬就近，老公仔口吻。做契女一起瞓，水魚湯定係湯水魚嘅舊錢如夢，喜逢水魚配精神，燉湯製造緣分，蓄世代獻身護公冚，老坑100萬送贈。各取所需，雙雙閃分，互相有回贈。幾百萬泡湯做訪問，奶女稱讚被網民。主打快歌，戀愛身家。貪錢的他，想分身家，奶女睇穿手快吧。貪色的他，花錢給他，東張上自薦收家。乜乜叉叉，嗶哩吧啦，豬鴨齋吹講廢話，心地好差，通通都假，捐錢老作是謊話。講咗不夠1天，怎麼講了都作罷。總之太多廢話，天不怕遭責罵，超級嘅無恥可路人。這路人家路人渣監倉加過他。太丟架仆街爸爸，死蠢未能學精，譴責被河馬，要笨密實實的他，死老爺像狗吧。河馬金句，你出街瞓嘅小李兔兔。何太開 live 就新人，何心偷瞓返深圳，現場直播報了光，酒店住富林，何太火滾多悲憤，何心死親七街瞓，七街瞓。莫名怒憤，死狗已做成人，牙床上咬開6隻，負戰爭幾歲面臨，細佬哥都參軍打仗，何懼一班黑粉。風頭可以話係一時無兩嘅成本多情。河馬就好像一個洞，極黑暗叉腳落窿。河馬共老坑起相逢，金撈金號獻鳳，河馬再追逐100萬，
敗走單次意外中，唯有為圖現金抱擁，金額緬懷真肉痛，數百萬未能在佢掌握中，拉裏手快破好夢。事實怪老豆何圈放縱，公開私隱全失控。萬眾期待嘅懲罰在一天，無論你死咗去邊，無止境假裝發癲，進了醫院也會出院，立案審判未完，入獄時大眾預算，入罪後或在深淵，懲罰佢公眾樂見，不再額邊。後悔自在業從前，互毆並一派胡言，河馬你兩個業債未完，懲罰在一邊，路行未能免，想到舊年動將錯變。歡迎大家嚟到苗疆愛填詞，請俾個 like 留個言 share 我嘅片，同時可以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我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由於 YouTube 對二次創作嘅規限，我呢個 channel 舊曲新詞創作嘅模式要生存其實好困難，換句話講係唔能夠透過廣告獲取任何嘅利潤，而 Superfans 亦都被停止使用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用 PayMe 或者支付寶掃一掃 QR code， 亦都可以經銀行過數。我嘅動力有賴你哋嘅支持。